我面前的呢，这个叫玻璃翠，当然有个很好听的名字，叫什么？叫非洲凤仙儿，也叫苏式凤仙儿，什么苏丹凤仙儿，还什么这个何氏凤仙儿，反正小名可多了。然后呢，好在的话说，老花姨我不会养。首先第一点，你要知道，它在夏季高温的时候，就是很热很热的那种，35度烈日暴晒的时候，呈现的状态就很差。所以说耐高温的一个能力呢，就稍微那么一般了。在30度以上啊，大家就放到稍微凉快一点的地方养它。还有一个点就是它喜欢光照，好多花摆回来以后呢，就不给它见光照了。像这种大部分开花的草花呢，都是以光照为主的，没有光照它就不爱开，这肯定的。浇水这一块大家要拿捏，这个东西呢，它有一定的耐旱能力，浇水这一块尽量的就维持一个干湿循环。它跟咱们家之前跟大家讲的那个凤仙一样，只不过它是重瓣的，养护方法也大致雷同，通风要好一点，光照要好一点，夏季高温放到凉快的地方。用土这一块呢，还是那句话，用松软透气的。大家可以看到，这个本身呢就用的这个进口的这个泥炭土去养护的，根系都很饱满。大家用的时候就可以用老花一参考配好的那种通用型的配方土，完全 OK 没问题的。肥料这一块呢，这种以开花为主的，大家可以选择通用的，或者是花之端二号那种，或者观花型的营养液都 OK， 完全没问题的。还是那句话，光照要给足哈。再一个，耐低温能力就很一般了。这个东西有的话说怎么地，其实我个人感觉呢，在广东地区是可以地栽的，但是夏季要遮阳，好吧？要不遮阳的话，反正呈现的状态就不挖晒了。像福建啊，也可以马马虎虎，没问题。总的来说呢，还是比较皮实好好养的。好多的花友老是说养不好，多半都是因为水大、缺光、通风差。其实记住这几个点就行了。开的花非常非常的漂亮，非常非常哇塞。好了，一篇关于非洲凤仙的一个养护方法，简单的给大家说了一说。如果说大家对于它的养护遇到什么问题呢，可以视频上留言或者拍个照片发给家我们家客服。我是老花一，养花最专业，绝不错，就点个赞啊，拜拜。嗨，嘿嘿嘿嘿。